走神号，这里是世界第一不务正业的时尚系 UP 主巴巴。视频开始之前呢，有劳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把世界第一塞满这个屏幕。今天和大家聊聊关于点翠这项中国传统工艺。传统的做法呢，需要火把羽毛，匠人们相信这样能够使饰品更加流光溢彩。这一抹惊艳了千年的蓝背后隐藏的是极大的伤害。如果美丽需要付出生命的代价，大家觉得它还值得吗？我觉得点翠真正需要传承的是点，而绝不是翠。所以今天我用来制作点翠的材料是10块钱的缎带，这种做法也叫做点绸。翠鸟的胆子非常小，连咳嗽都不敢大声哦，它也不会咳嗽，但是非常容易应激啊，基本不可能人工养殖。部分的翠鸟还被列为了国家保护动物，用翠羽制作那是违法的哦。你们看看，这是人干事吗？这不是人干的事儿啊！我要用指甲油了，不行了。这也太好看了，哎呀，哎呀，小可爱，好好看啊，牛牛，哎呀，好喜欢，哎呀，牛牛，哇哦，好美，哎呀，牛，哎呀，好美，哎，立马就，这就是博主的猫，好配合，终于做完了，发饰上头，我们看看效果。绝了，这个发饰也太好看了吧。我在这里还加了一颗这个红色的血泪，这个设计真的非常妙。然后我今天还画了同款的指甲，这个指甲是不是也很好看？昨天晚上临时画的。这个头做完我就可以开始安心的化妆了。朋友们，我最近发现了一个超好用的这个爽肤水，科颜氏的金盏花爽肤水。这个爽肤水啊，就是非常的清爽，适合中性还有油性的肌肤。它里面有很多天然的金盏花，给你们看一下质感哈，是这种很清透的水，它不仅能保持祛痘，还能让皮肤达到一个水油平衡的状态。完了，我戴了这个头饰，我感觉今天化妆好不方便哦。化妆前我会涂3层这个水，让皮肤喝饱就可以直接开始上底妆了。用润胶搞了一颗像鼻涕一样的泪水，哦，感觉好低调，这个泪流的，还低调吗？感觉是流鼻涕，都上个色了，啊，好好看啊，是那个味儿，是那个味儿。然后在这个眼泪的高光的地方再来一点金色 ，OK。那我们的部分就完成了。这次的妆造除了点翠的元素，还有这个金盏花，也给了我很多灵感。我发现金盏花还挺好看的，我准备了一些长得像金盏花的头饰，可以点缀在这种小的侧面，这样显得整个头饰就饱满了起来。因为这个季节不是金盏花的季节啊，我们就去买了一些弗朗菊。刚才我们喷了一点那个喷漆，把它们搞得很像金盏花的样子。这两朵就是它本来的颜色，这几朵就是我们做的高仿金盏菊的花，还是有差别的哈。好了，那我们拍展示吧。
收工了，大家花那老多钱去买什么翠鸟羽毛做的那种点翠啊，真的不如用其他的工艺来代替，这挺好看的呀，多好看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珍稀动物的保护没有买卖。哎，王阿姨入镜了，嘿嘿嘿，多多关注珍稀动物的保护没有买卖就没有伤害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一键三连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